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侦探栗子。今天我们又要来开箱了。今天要开的是卡纳赫拉小动物清凉夏日陶瓷碗筷组。今天就是只有开箱，开这个给你们看。然后因为这个是随机出的，所以我也不知道会是什么。不过我比较希望是这个的冰淇淋的。然后这是我妈妈喝咖啡去换到的。她说她比较喜欢吃西瓜，那我们就来看看到底会是什么吧。那首先来猜，希望以后盒子还可以用，所以不想要直接用撕的方式。打不开。OK， 开了。好，要揭晓咯。啊，抱歉，刚灯光不小心熄了。好的，到底会是什么嘞？冰淇淋！可恶！算了，没有关系，反正我妈刚好也喜欢这个。好，里面大概介绍一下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筷子上会有这个，会有字。然后它就是这样子，我在广告上看他们就是这样用，还是说是这样？总之，它就是这样子用啊，这样东西也比较不会倒。没办法。OK， 那今天的开箱实况就介绍到这里为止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